北美老教授站在唐人街口，高举威抗星期一的牌子，泪流满面。300年前，英语殖民全球；300年后，中文反向改造英语。这 T and 才叫真正的文明啊！是的，从超市到硅谷，中文改造英语已经开始像野火一样烧遍全球。首先，大家都知道英语早就病入膏肓了吧？那些傲慢的英国贵族、法国领主，硬生生把平民的牛靠和肉 meat 成 beef 来显摆身份。纽约时报曾写过一篇血淋淋的头条：英语崩溃倒计时，全球90%青少年无法拼写 Wednesday。为了拯救英语，1930年，英国语言学家就曾提出基础语计划，试图用850个核心词汇重塑全球交流体系。他们企图用 water meat 替代 beef，skyboat 代替 airplane。但当研究者要求用简化英语解释光合作用时，得到的句子长达47个单词。实验最终因用简单制造复杂的悖论破产。威尔逊教授悲哀地指出，英语必须通过词根叠加创造新词，如龟肺病 pneumococcal 这种字母语言先天就是有缺陷的。但谁也没想到，英语居然要被中文拯救了。在多伦多华人超市，已经有人用中文改造了英语价签：牛肉就叫 cow meat， 羊肉就叫 goat meat， 木耳直接拍成 wood deer。老外当场破防，改得好。是的，中国人出手了。AI 曾预测到2050年英语将出现300万词汇危机，但现在英语的天亮了。2023年 TikTok 数据显示，Chinglish 教学视频累计播放量突破90亿，远超牛津词典 APP 下载量。有华人大手鼓舞，在接着利用汉语彻底改造英文，例如常见的周一到周日 Monday, Tuesday, Wednesday, Thursday, Friday, Saturday, Sunday， 记起来都要爆炸了，直接改成 Week 1、Week 2、Week 7， 拆解重组。这是要把英语从词根词质的坟里刨出来啊！万万没想到，中国人的构词革命就这样解开了英语简化运动的100年死结。威尔逊研究团队都被惊呆了，中文改造英语的底层逻辑彻底颠覆了西方语言学3大定律：一、视觉优先原则 ，Woodler 木耳通过木头上长耳朵的意象完成认知植入，而 Garrick 需要至少5年声学训练才能准确联想。2、模块化生成，当英语为山羊肉创造 challenge 时，中文用 goat 加 meat， 实现零学习成本表达。伦敦大学玛丽皇后学院发现，中文简化了英语在双语者中的信息传递效率比标准英语高41%。历史正在轮回，1000年前大唐汉字救活了日语，日本用雪轮、龙月等汉字重组大和语言系统。今天5000年文明的中文再次拯救英语，相信很快英语世界会上演10世纪一幕。教育部门颤抖着宣布，即日起中小学必修中式英语，谁反对谁就去背龟肺病的拼写 pneumococcal 和中文图榜，英语臣服碾压。